我们上个礼拜唱的这个黄梅调，那这个礼拜呢，我们就换一换口味哈。就是其实我们有很多歌都可以唱，像小调啊、黄梅调啊这些都可以。那接着下来，我们今天就为大家带来山歌，因为山歌也曾经一个时候很流行，对，很多山歌的电影。山歌啊，对啊，你们客家人不是最喜欢唱？对对对，最厉害就是唱山歌啦。客家山歌是最有名的。客家山歌啊，你会唱吗？客家山歌啊。会啊会啊会啊，唱两山歌。哎，那天我有唱过了。哦，真的唱过了。山歌啊，爱从心外开哟，因为他不唱，爱就是不爽哦。阿哥阿妹心连心哦，爱就啊爱来唱山歌。客家话唱着叫虫啊，虫虫山歌。好了，我们看到有人点，那有人点了一首，这首歌，一山还有一山高。好，就马上送上你们点的这首歌曲，山歌哈，一山还有一山高。来，老师。哎，老师。他们给你一个快点。嘿。很低哦，是不是这个？来，老师，我没有错啊，嘿，丢嘛哦，这 key。一山还有一山高哎，强中自有强中收哎，一声山歌唱出口哎，气死女娇娥嘞。小哥哥嘞，手拿鱼枪口唱歌，请问小哥你唱什么嘞？可是来对歌嘞。我家有个知心人嘞，许我八月陪成婚，天上起云人心变嘞，他要选唱歌人嘞。事情我不问嘞，四弟对歌选新人，好歌自有好歌陪嘞，万人做见证嘞。唱呀唱哎，唱歌条件我先讲，如果我唱歌强过你，梳妆打扮等你去；如果我唱歌比你强，你家妈妈我叫娘嘞，我叫娘嘞。唱起唱起就唱起嘞，先把见识比比嘞，比就比。什么唱唱上了天，什么唱唱水中间，那样唱唱借钱买，那样唱唱没跟钱嘞。银河唱唱上了天，什么圆圆上了天，什么圆圆水中间，那样圆圆借钱买，那样圆圆没跟钱。月亮圆圆上了天，荷叶圆圆水中间，爸爸圆圆借钱买，镜子圆圆没跟钱。什么高高上了天，什么高高水中间，那样高高借钱买，那样高高没跟钱。青山高高上了天，大船高高水中间，竹竿高高借钱买，那样高高没跟钱。
没跟前。小郎哥哎，你高高地站在没跟前嘞，没跟前嘞。谢谢谢谢谢谢！哇，谢谢你们的点唱，这首歌好久没有唱了，真的。我记得我们在唐僧的时候录过这首歌啊。嗯。